到天坛以后，你是不是还在找回音壁呢？告诉大家，眼前的这道坛墙就是我们说的回音壁。那这个回音壁呢，是整个黄琼宇的一道外墙。它为什么能够起到回音的作用呢？实际上啊，它是我们说山东临清的澄京砖。这个砖呢，磨砖对缝，它没有缝隙。在这个坛墙呢，它这垒起来以后是一个圆的弧形，而且呢，声音是可以通过墙体进行传播的。咱们大家都知道回音壁是现在发明的吗？告诉大家也不是，是后来呀一个传说故事。你们大家想不想知道呢？如果想知道的话，来到我跟前，我给你们讲一讲，好不好？你们想听吗？想听是吧？这是一个传说故事啊，因为早在乾隆时期呢，乾隆皇帝还是一个皇子，他呢那时候只有皇帝才能到这里边来祭天。由于乾隆皇帝啊年纪小，那时候贪玩，他就从故宫来到了天坛。走到这里呀，说实话很远，走着走着走累了，带了两个小太监。这两个小太监陪着乾隆呢到这里边进行游玩的时候，没想到这个乾隆是一个皇子啊，他走累了就贴着墙根打了一个盹儿。大家知道打盹儿是什么感觉？是不是似睡非睡，似醒非醒？你们会觉得哎呀，睡一会儿还挺舒服的。可是呢，他的头脑意识当中啊是清晰的，能够听到两个太监的对话。那这两个太监到底在哪呀？因为两个小太监呢怕影响皇子的休息，他们就跑到了坛墙的对面，然后呢在那里边嬉戏玩耍。当时就看草丛里边呢爬过来一条小蛇，可是两个小太监同样是小孩啊，就说哎，这条小蛇咱们是否把它打死啊？但是如果不打死吧，你说吓着皇子怎么办？如果说打死了吧，这是蛇，皇帝又称为龙，他是小龙，对皇帝又大不敬。说这件事情啊，咱们俩还得考虑考虑到底打死不打死。可是皇子呢就是乾隆啊，那时候他只能称为弘历，不叫乾隆，乾隆是他的名号啊。这时候贴着墙根，他就听得清清楚楚，什么打死不打死的。这时候睡意全无，沿着坛墙就找到了两个小太监。你们俩在干什么？什么打死不打死的？结果两个小太监吓了一跳，说我们说的话你怎么知道啊？你从哪听到的呀？他说我听的是真真切切，你们俩呀说的每一句话我都听得见。他说原来这个墙能传话吗？就通过这个实验，然后呢去跑到那边去，我说话你来听。结果呢通过墙皮，它的回音速度呢就是我们大家所说的跟打电话差不多。后来经过科学测量啊，这个回音速度达到了0.07秒，跟我们通电话是一样的。那有人说了，乾隆时期就发现了它能传音，那这个墙到现在还能不能传音呢？你们说能不能？能。能？怎么能体现出来能呢？试一下。告诉大家，说实话它应该是能的，但是现在我们大家看墙体上边有很多刻画的痕迹，已经把这窗墙给破坏了，再加上现代化的这个高楼大厦、汽车，还有轰鸣声、鸟叫声，这些人多的一些吵杂声，把它的声音给掩盖住了，所以说现在呀几乎是听不到的。如果说在特别寂静的情况下，两个人通过墙体对话还是可以清晰可见，这就是我们大家所要找到的回音壁，这是后来发现的啊。